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周末。新型冠状病毒呢，因为特殊的传播能力呢，导致很多地区都做了严格的防控。那尤其是对于流动的人员呢，防控的依据呢其实是体温。那一旦发现有体温偏高或者呢咳嗽的情况，就会马上引起关注。可是发烧和咳嗽呢，并不一定呢是新型冠状病毒感染，所以呢，自然呢也不能一概而论。那要根据更有可靠性的依据呢，才能最终确诊。那为何发烧咳嗽会被作为感染依据呢？那新型冠状病毒主要攻击的身体目标呢是肺部，那肺部呢又是一个非常敏感的部位，一旦感受到外界物质的侵入呢，就会启动自我的清洁机制。首先呢，会通过咳嗽的方式，那将有害的物质呢清除出去。那可如果咳嗽没有用的话呢，身体的自我保护机制呢就会启动，希望通过呢升高体温的方式呢来将病毒灭活。那而且呢，有临床调查会发现呢，新型冠状病毒感染的患者呢，有接近90%的人是出现了发烧以及咳嗽的情况。还有呢，就是发烧呢是一种呢能够在短时间内得到量化的指标，所以呢也就成了很多地区对是否感染的判断依据。那其实呢，想要对一个患者进行确诊，单纯的来测量体温呢是远远不够的，那还需要进行观察呢肺部的 CT、血氧含量，以及呢进行呢核酸检测等等。所以呢，对于病毒感染的确诊呢，是一件非常困难的事情。其中呢，有一项呢，可以说呢是确诊的关键，那就是有没有存在呢武汉接触史。如果存在呢，而且在14天以内出现了明显的持续发烧以及呢持续咳嗽的情况呢，那就一定要提高警惕了。好了，那今天的分享呢就到这里了。喜欢我的分享，请记得关注我。我们下一期节目再见。